各位请看。当初他家人不看好我们，为了娶她，我努力考上大学，本来以为我们会幸福一辈子，可就因为我把女儿送出国之事，天天和我生气吵闹，觉得我做错了。可我是为了孩子有个更好的未来，他为什么不能理解我呢？结婚几十年来，我一直纵容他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可现在他反而觉得家里的失败都是我的责任，难道真的是我的纵容造成我们两个今天的局面吗？有请这对夫妻，有请。周先生62岁，来自江苏退休，有请。陈女士62岁，来自江苏退休，有请。欢迎两位哈，您二位应该算是生活最幸福的一个年龄段呀，对吧？对，退休了，孩子也给你们生3代了，也在国外，对吧？对，这还有啥矛盾呢？开开心心的生活不就完了吗？我想叫他跟我一起到国外去，他不愿意。对啊，就为这个事天天跟我闹，没事的时候就找你点麻烦，跟你吵。要去哪儿啊？新西兰。女儿在那儿是吧？对对对，说来已经都10几年了，她在那边呢留学也结束了，然后成家立业了。2019年呢生了个宝宝，2020年回到国内跟我们住了3年就回去了。回去了以后这3年一待嘛，这个都有感情的，她呢整天就是想她一想她的时候就跟我吵，就要过去。我说你过去嘛，那你一个人过去也不行，不要拖着我一道过去。对啊，公公离婆嘛。那你把他送出去了，那你当然应该要去了。我是意思嘛，就是说呢，我还想呢，在家呢，我还能挣两个。另外一个呢，我身体啊，也不太适应到国外去。哦。因为我本身有个糖尿病，快10年了，以前也去过一次，到那里呢，人生地不熟，语言又不通，所以呢，就是说就不想过去。他就是不行。你不想去的意思就是他喜欢什么？他喜欢喝酒，打牌，然后打羽毛球。他这个糖尿病呢不能打球，打球是适当的锻炼，他打起球来是没有命的打。前一段时间打球然后就得了带状疱疹，然后医生就说你千万不能这样过度的去运动，你太过度了，然后还拼命喝酒。所以您是不放心他。对，那您就跟着去待个半年回来半年呗。他就不肯喝酒嘛，那个本身也是一种那个爱好，对吧？打球嘛也是个锻炼的啊，也是个锻炼的一个方式。其实说白了就是60多岁了，一圈朋友，对吧？对对对，是整个自己的一个社交圈。还有我前面有去到女儿那边去的啊，然后她在国内呢听别人的亲信投资，等我回来的时候家里面一个房间堆的全是那个保健品产品，给了奖金有20万啊，然后他自己钱还不够，他还刷了信用卡啊，然后还不算，还跟别人借了钱。这个当时呢，人家讲的是非常的美好，所以说当时嘛就是轻信的。还是他一个很好的大姐，然后喊他去的，搞了以后呢，然后回来了，我一看那个怎么弄啊，又没办法，然后我又找到那个大姐问怎么回事，然后那个大姐就跟我说了，你不要怪我，不是我叫他搞的，我说现在这个东西怎么办呢？然后大姐说有一个群，我把你拉到那个群里面，你想办法把这个在这个群里面慢慢卖，2折、3折、1折的把它处理掉，然后我就慢慢的通过很长时间还带别人带他邮寄，把它一起卖掉。然后赔了多少钱？后来这个赔了10几万，然后这个还欠的钱呢，欠的钱别人要打官司，是大姐的另外一个朋友借给他的啊，所以一定要打官司。然后后来就回来跟我商量，后来我怎么考虑怎么办呢？因为毕竟孩子还在国外，然后以后他要是去的话，要是打起官司来，他就是一个污点，以后就去不了，所以没办法的情况下，然后我又想办法弄家里的积蓄，又带他把他还上去了。因为我这个人呢，接受新生事物比较快的，我是最早的第一批的股民也是。我那时候炒股啊，但是怎么炒怎么赚，对吧？有一次我出差，
最早的那时候交易呢，必须要人到场，不像现在比较方便，是吧？我就打电话给他，我说有我的股票，你带我把它全部卖掉。嗯，因为那时候全线飘红吧，我说全部都涨停板，我说你把我卖掉。我以为他卖掉了，后来他那我也不懂那个，是吧？他听人家讲的话，这个股票还要再涨，哎，连续涨。我也不懂，因为过去的那个时候，我也不懂这些东西。对啊，那你不听啊，对不对？你要是卖掉，不就赚到了吗？嗯。还有一个就是那时候啊，我们想买房，嗯，那个房子那时候，你说那在90年代，对吧？那个90年代末的时候，房子多便宜啊！啊，10万块钱就买一套房子，在市中心的，现在都是几百万。我说这两套房子，我说准备买，他也不给。如果要买的话，现在还有什么呢？我不需要这么打拼啊。那哪个知道这个情况？那你不是也投资那个大姐那个叫你去那个投资那个什么？那你不是赔得一塌糊涂吗？这个哪也不知道那个情况，总有风险，对不对？投资哪有没有风险的事情呢？对吧？所以您第一个担心是他的身体问题，第二个担心是您不在了没人监管，怕他又乱投资，是吧？嗯，我说我都跟他讲了。我说你一个人去，嗯，对吧？他也不行。我说要么就是把女儿和这个外孙叫他们回来，嗯，那也不行。哎，他说这个女儿他们有工作，是吧？现在我说叫外孙呢，叫我们小外孙自己，我们把他带过来，我们来带也不行。他非要叫那肯定不行呢，因为他已经在国内3年了，我们不能剥夺他父子的感情。对吧？因为他要给他们回去，他们一家三口。那作为我们老人来讲，我们要牺牲我们自己一点。哦，我觉得应该，我们都退休了嘛，我们可以一起去看一看。他这其实现在是空巢老人了，我们是空巢老人。那孩子又想我们，那小宝宝，你看他长得多可怜啊！他在幼儿园的时候，他看到我们那个照片，他看到，他说他跟他妈妈说，那个妈妈，我看到我想阿公阿婆的时候。我就看到阿婆阿公的那个照片，我就像当他们是真人一样。那宝宝长得多可怜，你这样你不能去吗？你就不愿意去？对啊，我就想嘛，我说他这样子想，我说我们就出去旅旅游，给他分散分散这种注意力。我们出去旅游，带他出去旅游，人家讲了以后呢，那个说你们这个到那个云南那边旅游，免费旅游啊，回来还能给你钱。哦，我们就去了。去了到那边去，没有收旅游费，到了那时候花了将近10万，买了，他到那儿什么都买，看到这个那别人讲呢，因为说你们没花钱来旅游，对吧？那你也要为我们这里贡献一下，对吧？我就觉得那我也可以买一点，你不是买那么多，我带你买了纪念品，也带我自己买了，也带小宝宝买了，也带全家都买了，对吧？我说我也买一点吧。因为我心里都是这样想，那既然我没花钱，我就贡献一点吧。啊，您贡献了多少啊？没他讲的那么多。不是贡献了多少吗？几万块钱。怎么没有啊？几万块钱。几万块钱，嗨，还不如踏踏实实花几万块钱自己玩还玩得好呢，是吧？那也是他的朋友介绍他带我去的。那也不能全怪我，是他朋友带我介绍去的。那我还不是想带你出去散散心嘛，对吧？没叫你这么美。对吧？那因为我看到，但是我觉得也喜欢，对对，我当时也问你的，你也还是挺喜欢的。那适可而止，对吧？任何事情吧，我说你不能这样的话，把我们的这个钱最后全部花掉，我们想是留一点给女儿他们补贴补贴的，对吧？所以呢，我就是想呢，我留下来我再挣一点，对吧？因为有朋友公司也喊我去做管理啊，还有呢喊我去，最舒服的就是做保安，对吧？值值夜班。哎，那个最早的时候呢，我那个网约车才下来的时候，我就考了一个营运资格证，我就是开开网约车，是吧？开几天以后，他就不给你开，他说没有规律啦，对吧？又不能老是坐啦什么的，哎，讲了一大通，也是不同意。哎，您怎么对那个钱那么渴望啊？感觉也不是，我主要就是想呢，一个就是前面的我损失了那么多，另外一个呢就是说还是想给女儿呢。改善改善居住环境，再给他换一点大的房子，啊，还有一个呢，我就觉得现在呢，我们城现在还能动，对吧？我觉得现在各方面都挺好，我能挣钱的时候能挣两个，哎，做点贡献吧，所以矛盾就在这儿了，是吧？他就不愿意去，我觉得他就是想在这边大家朋友聚在一起喝喝酒、聊聊天、打打牌，挺好的，然后没事再打打球。他就这样生活，他就喜欢。那您去那边干嘛呢？
我去那边主要是因为宝宝想我们嘛，因为女儿呢现在她是全职在家带宝宝，因为没人带孩子。她自己带不就够了吗？她对，因为我想给她去还出去上班，就靠女婿一个人的话还是不行的，我想给女儿呢还是给她去上，毕竟年轻人嘛，还要给她出去上班。哎呀，那这个心操到什么时候算是个头呢？是的，我也讲的，我说呢，我们那时候就女儿不都是我们两个带吗？对不对？给他们自己带就是了。在国内您是有您的圈子，对吧？您有您的生活方式。对，您有您的生活方式吗？在国内有的，我喜欢在家做做家务，然后呢自己呢没事看看书啊。所以实际到了国外还是干这些事儿，还是干这些事，只是换了个地方干。对对。但是您对面的这位呢，生活了几十年的这位呢，他在国内是有自己的一个社交圈的，他去那儿之后等于完全变鬼了。您不怕他憋出个什么毛病？他也可以去打打球啊，或者是什么？跟谁打吗？那边也有那个体育馆。您去过那儿吗？我去过。邻居都是华人还是？有华人，有欧洲的那边人。交到朋友了吗？有的。闺女是个什么意思啊？女儿也是不放心她在家，就是投资这个事我没讲过，但是女儿也不放心她在家的身体，糖尿病，说她爸爸自己不会照顾自己。您后不后悔把闺女儿送出去？我后悔，我恨她，就是不应该把女儿送出去。恨她了都？对。所以按您的设想，如果不出去的话，这不一家就团圆在一起是吧？也不会有这些矛盾和冲突。是的。女儿嘛，是总归要嫁人的，对不对？那到是那不一样哎。那我要是在国内的，她随便在国内哪个城市，我买一张飞机票我就去了。那现在不行啊，现在她在国外，我要去的话，我还要办签证，还要这样那样，还要等，对吧？不是那么说随心随意，想去我就去的。对，我们也是想呢，给女儿有个美好的一个未来，对吧？能提供更好的一种环境。那闺女儿自己在国外住得开心吗？生活得开心吗？还行，挺好。但她有时候也因为上次回来，她并没跟她说过，也跟我说过了，就是爸妈，妈妈，你等到你再老的时候，我可能也要回来照顾你们，因为你和爸爸身体都不好。哦，哎，对，她也想过这个问题。中国人嘛，落叶归根嘛。对，她也讲过这个问题。这个女婿是个华人还是？也是华人。那边家里不帮帮忙吗？因为女婿跟我说了，说他妈妈的脾气不好，说他从小的时候他母亲就会打他。所以您就觉得您有这个责任，也有这个义务，要把这个抚养完第二代再抚养第三代，是这意思吧？因为中国都有这个传统嘛，我能照顾就多照顾一点吧。哎，可怜天下父母心，这可麻烦了，两个人都牵挂着女儿，想帮女儿的方式又不一样，这可怎么整？这得靠你们的智慧了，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山大老师，我理解陈女士的心情，因为这种隔辈儿亲嘛，我妈对我儿子也是这个状态，但是我不支持您的做法。为什么不支持？原因有几点。第一点，您如果带着您先生投奔到女儿的家里面，到国外去生活，其实是给女儿变相增加了负担。首先，女婿跟您在一起生活的时间长了，一定会有矛盾，这个跟儿媳妇和婆婆在一起生活是一样的。您希望您的女儿和她的婆婆同住一个屋檐下吗？一定不希望吧。所以您去也是一样的，女婿和丈母娘同住一个屋檐下，同样会发生很多的问题，跟婆媳问题是一样的。因为您的生活方式和他们的生活方式是绝对不一样的，女儿可能会向着您，因为觉得自己的妈妈带孩子辛苦，过来是帮我忙的，可是女婿不是啊，女婿会觉得你凭什么过来指手画脚我的生活，女儿可能会受委屈，会隐忍很多的东西，你不知道背后女婿会怎么跟女儿去讨论这件事情。如果女婿有一天说出来，我很烦你爸妈在这儿，你说让你女儿夹在中间怎么办？是让你们走还是不让你们走？为难的就是您的女儿了。所以做父母的能做到的最好的支持孩子的就是放手。所以您要做的就是现在您要规划您的晚年生活了，把这种思念之情给他转换一下，实在想的不行去看一看，回来之后我的日子该怎么过，我们老两口的生活要怎么安排，这是你们晚年应该要做的事情。
就这样，谢谢。谢谢山道老师，严老师。你们的生活我非常的熟悉，因为我的孩子也在国外，老人也在国外，也见过很多你们这样的老人，就是其实就是陪孩子，就是照顾自己孩子的小孩子，任务特别简单。我个人认为人生是分阶段的，我们在这个阶段如果被至亲至爱所需求，有需求，我又能不再牺牲自己的同时去帮他一把，我是支持的，我个人意见啊。但这一定是一个阶段的，就像沙娜老师说的，我特别认同，随着这个第三代的长大，随着你们的孩子们他们有了更独立的生活，我们有时候该退出这个舞台的时候就退出。所以我倒觉得就是女士您有这样一个心态的话，可能她就不会那么焦虑，她老害怕你把她带到新西兰去了，从此不回来了，移民了，她可怎么办呀？我这老兄弟老酒友老球友，我这可咋办？我还有我这生病，我得回医院看病拿药啊，对吧？她怕这个。所以如果是去短期帮助，比如说一两年孩子上幼儿园之前或者小学之前，我倒是建议先生，你如果没有特殊的理由，为什么不去呢？我不知道您在这个家乡留恋的是什么，留恋的您的老朋友，我跟您说了，你们还是要回来的，咱中国人落叶归根，但是投资理财这事儿您就别再想，咱们这个年龄不是去暴富赚快钱的年代了，就踏踏实实的挣工资，踏踏实实的留着积蓄，房子晚年生活无忧，这就是对女儿最大的帮助。您别再添乱，你能不再去投资理财了吗？不能，我就建议你跟他去啊，不去不等着败家呢吗？所以今天的建议特别简单，就是在这个理财上，他要能做到不理财，放他在中国也行，反正您过一段就回来了，他要不能控制就必须带走，不带走就算了，各过各的吧，你去跟着女儿，你就干脆移民吧，跟女儿过着呗，也挺好的，让他自己一个人在中国蹦的呗，就这样吧。谢谢严老师。陆琪老师，退休退休，退容易休很难。中国人的退休啊，肉体凡胎啊，就身体啊能退，心休不下来。你看你们两个人是一回事，比如你吧，大姐啊，您有中国妇女最好的品质，就是整颗心都长在家庭里面，老人孩子啊，第三代永远都是，哎呀，我的心要给亲人，我要去照顾亲人，所以你的心修不下来，你永远在想着谁需要我。大哥你也是，你看你早年间，哎呀，我做过股票，我差一点就挣到钱了，你想着，你看我现在我还能接受新鲜事物，你不是接受新鲜事物，你要弄明白一件事，你只是被一些你没听懂的名词给忽悠了，你现在的能力靠体力赚点钱我觉得还是可以的，但你一定要去靠认知赚钱，你的认知还跟得上吗？跟不上了，你还要靠投资赚钱。说实话，你年轻时候那个股票就算是涨到飞的时候你卖掉了赚了那一波钱，后来你能保证自己不把它亏掉吗？你保证不了吗？不该你挣的钱就不该挣，到了不该挣钱的年纪就别去挣。所以对于你们两个人的意见我其实很同意的，我认为你们就应该完全脱离从前的生活，你死了赚钱的心，你脱离亲人之间的关系，他没有那么需要你，自己去玩自己的，重新开始一段自己的真正的退休的生活，退而且休，就这样。谢谢陆琪老师。米娜老师，其实这一代人挺要命的，就是没爱好，在这个时候总觉得我人生的价值哈，女人，我人生的价值就是带孩子，我带大了我自己的儿子了，我就必须得开始带孙子，如果不再给我孩子带，我不再为这个家里头做牛做马，我觉得我好像活着没价值了，没人需要我了，我也不知道怎么取悦自己了，我连呼吸一口空气好像都是在浪费大自然的资源似的。而您也是，就是退休了以后，如果我不再挣点钱，如果我不能创造价值，我就是个废物。很多人特别退休之后都是这样，因为觉得我自己没价值了，所以我逼迫自己做一些彰显价值的东西，不管去带孩子这事儿我乐不乐意，只要证明我有价值，硬着头皮也得去，不管挣钱这事儿对我来讲数字有没有意义，反正我挣了也不花，我都不知道为谁挣的，对吧？
那我也得挣，我就怕别人说我是废物，最要命的是我怕我自己说我是废物，不就这吗？你们心里头把这个较劲儿给放下去不就得了吗？现在两口子有闲有时间有身体健康，孩子在国外待得好好的，你们不就应该趁着自己跑得动的时候该旅行旅行，该发展自己的兴趣爱好发展自己的兴趣爱好吗？每一代人啊都有自己的婚姻课题，您和您的丈夫此刻还有婚姻课题没有攻克呢，那就是您不放心丈夫一个人在家，您对于他在经济上和照顾自己身体上等等都觉得他不是一个省心的人，你不能把他放到一边去，只要你一走担心这个家就没了，不是没钱就是没男人了，对吧？你的女儿也有自己的婚姻课题正在克服啊，虽然说当全职妈妈使她没有办法工作，但是真是这样吗？国外的日托班比我们这边可能会更多吧。你女儿女婿该在那边怎么去养活自己的孩子，那是他们这一代人的课题，轮不到你们去替他来去思考。您现在要想的就是我该怎么和我的丈夫一起在国内好好的快快乐乐的把我们的晚年生活给享受了，一定要记住是享受，就好不容易有了一个太平晚年，咱能不能够让这个晚年浪漫一点啊，美好一点啊，有活力一点啊，健康一点啊，咱琢磨这个事儿去，而把那些我必须得创造价值才能证明我有用的观念扔掉，开开心心的。谢谢明达老师，我可以打赌白说，对吧？全都是金玉良言，全都是掏心窝子的话，说了白说，根本改变不了，这么回事吗？所以也别争执了，谁愿意干嘛谁干嘛去，您想看闺女您看闺女去，您想留在国内您留在国内。而且啊，那个咱姐姐还有没说实话的，就是您不敢一个人到国外去。我去。您敢吗？敢就把她放在这儿啊，您走啊。我敢去。她要是没有人写愿意写借条给他，我肯定敢去。哎呀，哦，你可以跟他做一个婚内财产公证，然后呢把这一些什么借条什么的您不认就行了，这老头要是欠的多了，然后我为非作歹多了，咱把他休了哈。就跟您说一句话，其他倒没啥，确实交代一句，把这钱看紧点行吗？确实别投了啊，不是投资的人干不了投资这事儿，咱要干能干成投资的事儿，年轻人早成了，是何等今天呢？您说呢？对，其他的没有。我们建议特简单，三票不去，开始自己的人生；一票是出于亲情的考虑，如果闺女要需要帮助就去，对吧？您去您的，然后她在国内，不放心，那没办法，人生总要做选择嘛。您做个选择嘛。您是更不放心闺女呢，还是更不放心你养老的钱？你要不放心你养老的钱，你就在家里看着你养老的钱，不可能绑在一起，人生绑不在一起的，咋绑？对不对？让我们一起进入真情六十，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老公，你还是跟我一起去吧。你去了以后，你要想打羽毛球，叫女儿带你办一个健身卡，然后我们哪怕去了，你也想很想宝宝，对吧？你跟我去，哪怕去一个月我们就回来，高高兴兴的去，高高兴兴的回来，不是很好吗？他们也在想我们。知道知道，老婆，我主要是想呢，就是说趁现在还能动的时候呢，哎，这份工作呢正好有朋友邀请我去，对吧？所以呢我还是想多挣点，啊，为也就是为你们，是吧？也没有其他的，没有什么。你说打球喝酒啊，这个东西呢也不是主要的，是吧？请你放心，好吧？您听明白了吗？还需要给翻译一下吗？翻译白了我给你直接翻译吧。我很愧疚，我被骗了那么多的钱，我还想把这钱给挣回来，你得相信我。你还让他怎么说这事儿啊？我们都不敢把这个事儿挑得特别明嘛。不管怎么样啊，谁没赔过钱呀？做买卖就当赔了，这真是要把这个教训记住。对，千万别走捷径。您愿意去打工什么您去打，但是千万别走捷径，
这事儿想开一点啊，别往牛角尖里钻啊。是，妻子不是说那个不信任你，怀疑你的能力，是吧？主要您是太善良了，怕您被其他的朋友骗了。嗯，谢谢两位，请回吧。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节目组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情感困惑的朋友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这能达成一致吗？会出来吗？莎娜老师，他们出来应该是都出来，但我觉得他们意见达不成一致，双出吧。我觉得其实没有那么复杂，那女士想孩子去看呗，这先生留在国内不就几个月吗？其实就是个信任，怎么就弄得这么严重了呢？来，其实有个问题啊，就是为什么闺女当年不回来？闺女当年不回来，可能也是，哎呀，我妈好可怕呀。今天为什么老公不愿意跟着去？老公想着，好不容易你终于要离开我了，我可以活上几天轻松的日子了。所以啊，到最后要反思一下自己。有一些母亲啊，是一张网，把所有的家人都当成网中的猎物了。你不是一张网，你不是蜘蛛，大家也不都是猎物。我就在想，他们跟我妈妈他们这个年纪又差不多，年轻的时候管丈夫，老了以后还是在管丈夫，自己没乐趣没兴趣，也不保养自己，经常呢就是你都已经成这样了，你还得要求别人对你有爱情，就你还得要求你的老伴跟你还有友谊，还能聊得来，就是你乏味成那样了啊，就要的特别多。对，既这又那，就是我妈妈他们这一代人身上最集中展现。所以你看，这个大姐实际上面做的事儿什么？就是控制嘛。她手长要控制国外的闺女，手短要控制枕边的老公。你这哪控制得了？她是个人呐。来吧，咱们看看最后的结果是怎样的。请开门。就是没谈成嘛，他坚持他的观点嘛。那您让步吗？不让步。啊？不让步是吧？反正您答应我们一件事儿就行，千万别再做任何所谓的投资项目。您去给别人做管理也好，做保安也好，开网约车也好，您开心身体又好，那就没问题。那些挣快钱的事儿咱就别想了，这样媳妇儿也踏实，闺女儿踏实，好吗？好，谢谢您，请回。